北市长侯友宜的子弟兵戴相仪辞去市府的职务之后，他投身选举，即使阴雨天，他也勤走基层。现在新庄选区可以说是参选爆炸，面临12抢7的局面。里长好，你好，里长，我是香怡。你好，但我姐，我来拜访你啦。刚卸下新北副发言人职位，戴相仪马不停蹄走访基层，战袍也是亲友赞助。卸下副发角色的那一刻起呢，其实我们选举就是我们自己的事情了。这一件衣服呢，其实就是在我离职当天亲友送的，就是要靠着我们自己来努力争取选民的支持。虽说是靠自己，但顶着侯家军光环，已经加了不少分。新庄选区各党派参选爆炸，现任议员除了民进党何淑峰、钟鸿仁等等，以及国民党资深议员蔡建堂、蒋根煌等等，还有新人翁正洲、戴相仪、陈世轩等角逐，面临12抢7的局势。新庄蛮多的要参选的人都还是会蛮紧张，因为毕竟我们面对的对象等于可能是要跟市政府一起 PK。泛绿在新庄的选民结构是相对比较稳定的，所以我们会比较诉诸的是希望在绿军在新庄这个部分的选情是可以极大化。我将以青年参政的身份来参与这场选举。但因为我们是年轻人，所以我们将推出一系列有创意的活动，无论是线上还是线下，我们将打一场最没有传统政治气息的选战。很多新人参选背后都有很强的靠山，小选区受人脉还有资源的影响很大，所以造成了对现任议员会有很大的一个冲击。也希望我们的选民可以多关注议员他本身的问政风格，适合专业专职。新人不但有出色外貌，背后都有重量级人物加持，来势汹汹，老将们自然不敢轻忽。记者吴永安、卢怡静新北采访报道。